没来呢，韩信，好可怜呐，兄弟，项羽过来没技能了，小乔请我坐飞机了。杀完项羽就杀你了，小乔，还给我跑！哎呦，韩信来了，快走，快走，快走！走位，走位，走位！哎，可以跑掉了，兄弟，可以的嘛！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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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他竟然不进草，咱俩坑他一波，可以抓后羿了。他进草他就凉了，对啊，甄姬就把他控住了。上路抓一波，走走走走走。这把注意前期把对面塔全拆光。来来，你先进去。那个抓不到了，闪现了。没事没事没事，往后绕一波。再拿到他就凉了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死了。上路拆，赶紧把对面塔全拆光。韩信的打红，老夫子拆塔速度也挺快的吧？那个蔡文姬还有后羿再抓一波，走走走。我好像没有想到我们是来杀后羿的吧？死光死光，赶紧继续拆！这把王者晋级赛我不想输。又来了又来了又来了，做五杀做好准备。我没来了呀，这个星耀，这个王者晋级赛三分钟拿四杀，凉了兄弟，今天下的我还能上，可以可以，走走，但他不过来，我就不过来了，蹲一下蹲一下，走走走，老夫子这个什么操作，雪秀。我都在考虑回不回家了。那后羿已经，后羿 我下完播就加。后羿三分钟直接躲到高地塔里面躲着了的，了解一下。中路吧，中路小乔。韩信，吓死喽！我要死！你是没有卸刀？哎，这时候我是不是要回答一句虎牙梭梭许仙呢？既然你都知道，你还为什么还要问我，兄弟？这把王者晋级赛了，打完我就王者换号了，不好意思。这把结束王者了，没机会了，兄弟。
给他起死回生了，给他奶起来了，死一个可以，奶妈死了，对对对对对对对，哇，这个上来在干嘛？后羿就想杀我，就伤不死啊！他挨了我一万下，这个后羿，他没伤害啊，没伤害呀、啊。那后羿挨了我一万下，我就是不死，真的，怎么办？凉了，又操作啊！这个人凉了，还是凉了 ，say goodbye 了。哟，猴子在偷家，猴子在偷家，注意这一波。你不是这么想杀我吗？快来杀我呀！啊，感谢我女神先辈的一个珍贵的十万水，再感谢安卓女神。韩信在干什么？那韩信在干什么啊？兄弟？这是王兵，这是王者竞技赛，我不相信，我不相信，我是谁，我在哪？感谢我女神谢贝贝的一个珍贵的十万水晶，谢谢老板。这把就是王者的游戏对吧？打了两天，终于王者了，中了没事。这项羽就推我，哎，我竟然给韩信戳死了，我的个天哪，有点操作，没事，我把项羽给弄死了，一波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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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可以，这场游戏已经结束了，兄弟们，好，成功王者，王者来了，哥，好，开始我们的流散套路，啊，走波666吧，兄弟们，打了两天，终于从钻石打到王者了，恭喜你获得王者印记，啊，我的女神仙妹可以开启她的这个巅峰赛之旅了。16-3，打了全队将近50的输出，我要快退游戏，我发挥。